怎么可以让它说话？它认生，它现在不说话。我就听说，鸟的宠物比那些猫啊狗啊要高贵很多。是吗？对呀、你看它现在就是这样回应你了。你也觉得？对呀，你夸它，它就说话了。对呀、鸟。很聪明的。对呀、满大街的猫猫狗狗，但是鸟的话，我几乎都没有见过。给这只小鸟拍个特写，照个镜子。雅思跟托福有什么 Hello 区别啊？